Hola, amigo. Welcome back. 今日呢我哋会讲乜嘢呢我哋就会讲返呢就係 Lección de Español de Mundo de 第 3.34 嘅 Sustantivo en plural 即 Sustantivo en plural 就係我哋会讲关于呢一个名词啦係众数嘅名词 Noun in plural 一个名词嘅众数。OK， 咁英文同西班牙文一样啦名词係有众数嘅。咁当然啦我哋中文即係廣東話嚟講咧，就名詞本身係冇眾數嘅。咁未開始之前，大家亦都係記住啦。我叫阿 Thomas， 咁你可以叫我 Thomas 啦。呢個係我 email address 同埋我個 website。咁個 website 上高咧，我已經 update 咗嗰個 link。咁嗰個 link 咧就應該去到 3.24 嘅。咁樣錄埋今日咧，我就會 update 埋咧去到 3.34 啦。OK， 咁就呢一個係個work 嘅 file 啦。即係如果你上呢個 work file 嘅時候咧。你想 download 呢個 work file 嘅話咧，咁亦都可以去呢個 website 嗰度 download 個 work file 嘅。咁我 YouTube channel 咧就係呢個 channel， 咁記住咧就上個 channel 嗰度睇唔同嘅課題。下底亦都有個 link 啦，呢個 link 咧就係翻去之前嗰個課文，即係 3.2 節嘅。OK， 咁但係我每一個 video 啦，就每一個 YouTube 嘅 video 啦，我都會有一個 information 俾你翻去前面啦，或者係後面嗰個課文，如果有後面個課文。嘅話 ，OK， 咁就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就可以啊開始我哋今日嘅課題。個課題咧就係 Sustantivo and plural， 即係喺 plural 嘅 Sustantivo。OK， formando plurales，formando plurales 即係話我哋點樣去 formation， 點樣去 form 一個 plurales 一個眾數嘅名詞。OK， dominando an asset，es 即係話我哋喺後邊喺個名詞嘅後邊啦，係加。S 啦，或者系 AS， 即系 S 或者系 ES 噶。OK， 咁我哋睇睇嗰个例子啊。其中个例子就系 El libro， 即系 The Book 一本书系咪？嗰本书。OK， Los libros， 咁你见到我加咗 S 喺后边，就 Los E 啊 ，Los libros S， 我加咗 S 喺后边，因为呢一个系一个博交所，博交即系一个wow。即係我哋母音嘅話咧，我哋後面咧就會加 s，OK， 咁所以就係 los libros， l 咧就會變成 los， 因為呢個係眾數嚟嘅 ，OK， 咁係 el nombre the man 嗰個男人 ，OK， los nombres 嘅就 the man， 咁呢個咧就係眾數，你見到咧就係 m e n， 係咪？the man 就 los nombre， 咁記住呢個 h 係母音嘅，冇讀 ombre 嚇，咁呢個係 nombre。nombre 冇讀 hombre， 咁啊唔應該有個 h 音啊，即係記住呢個唔係英文嚟嘅，咁啊西班牙文咧係冇 h 音嘅，即係 hombres， los hombres， la profesora， la profesora 即係 the teacher， 不過呢個係 female 嘅 teacher， profesora， 咁如果眾數嘅話咧，就係 las profesoras， profesoras 就加 s 嘅，因為母音後面就加 s 啦，但係如果係子音，好似你有個 el profesor， el profesor。咁就應該加 ESS 係咪？咁就係 Los Professores La Ciudad 咁呢個係子音 La Ciudad 咁所以就係 Las Ciudades La Ciudades The Cities OK El Jesse Jesse 即係嗰啲 sweater 即係啲汗衣啊，我哋叫做汗衣啦，或者啲羊毛衫啦，係咪？即係毛線衫，我哋叫做汗衣啦。咁就係 Los JesseSS， 咁呢個咧點解係加 S 咧？咁呢一個咧就係當母音嘅，咁你 SS 個 Y 又當母音，同埋加 ES 嘅 ，OK？ 咁咪 El Paraguas，El Paraguas 係有個 umbrella， 咁 umbrella 本身咧已經係 S 結尾噶啦，咁 S 結尾咧我哋就唔需要再加 S 或者 ES， 咁呢個 Paraguas 就係 Los Paraguas， 咁就好多把遮都係一樣就用 Paraguas 嘅，咁所以 Paraguas 你睇。睇唔出係眾數，因為單數嘅，咁又係全靠前邊呢一個 L 或者 Los 去睇下究竟係眾數啦，或者係單數嘅。OK， 咁呢個 El Lunes 咧就係 Monday 啊、Tuesday 啊嗰啲啦，無論係眾數或者係單數啦，都係一樣嘅，個字係冇改變到嘅，所以係唔需要加 S 嘅。Los Lunes 即係好多個星期一，咁呢個係。El Lunes 即係一個星期一 ，OK， 咁都係一樣啦，都係 Lunes 就唔需要再加 S 或者 ES 噶啦 ，OK， Jabalí 就係 Wild Boar 就係嗰啲野豬，我哋叫 Jabalí，
OK, Habari， 咁英文咧叫做 Boar， 即係一啲野豬咯 ，Wild Boar 野豬。OK， 啊 ，Los Habaris， 咁呢個雖然係 I 字，即係雖然係個母音啦，但係因為係有重音啦，我哋就會加 ES， 而且嗰、那個啊 accent， 即係嗰個重音嘅音標啦，我哋都冇拎走嘅。咁係 Los Habaris， 喂，啊 El Café，Coffee，El Café。咁就係 Los Cafés，El Sofá，El Sofá 即係一張嗰張 sofa 啦。咁就係 Los Sofás， 咁就加 S 嘅。地 Abelada 呢個係咧就係兩個字夾埋一齊嘅。咁啊 ，Lada 就係一個 can， 即係一個罐啦。Lada 即係一個罐。咁 Abe 即係 to open 啦 ，Abe to open 啦。咁啊 can open 啊，咁其實係有兩個字組成一個字啦。所以你見到係有 S 喺度嘅。咁無論係眾數或者單數咧，都係 Abeladas 嘅，都係 Abeladas。咁你見到 Los Abeladas，Abeladas， OK， 或者 El Abeladas， 咁一樣啦，都係 Can Opener 或者 Can Openers，OK， 即係有 S， 即係多過個啊開汽水嗰個儀器，係咪？咁我叫 Can Opener， 即係開罐頭嘅儀器，罐頭刀，係咪？我哋中文叫罐頭刀。El Nombre Rana 即係一隻青蛙啦。El Nombre Rana 即係人青蛙，即係蛙人啊！我哋所講嘅蛙人 ，Fortman，OK？ 咁呢個係 Los Nombres， 咁係呢個加 S 嘅 ，Rana 就唔使加 S 嘅。咁 Rana 後邊嗰個字啦，咩 Los Ombre Ranas Ombres Rana 即係一個好多嘅蛙人 ，OK？ 咁呢個就係 formation， 我哋點樣由單數變成眾數嘅方法啦 ，OK？ 咁有啲單數同眾數咧，就係個 spelling chain with plural 啦。Ending in es， 咁我啊有一啲嘅加法咧，就係加咗 es 喺度後邊。但係如果有一個嘅重音嘅音標喺度咧，你見到係 La Canción 嘅 The Song 一隻歌啦，係啊 The Song 啊嗰首歌 ，OK La Canción，La Canción 即係嗰首歌。咁但係如果你加咗 es Las Canciones 嘅話咧，呢、這個重音嘅音標就會拎走佢噶 ，OK， 因為佢係後邊嘅重音音標啦。當我哋變成尾耳嘅音標嘅時候 ，syllable 嘅時候咧，我哋就唔需要再有嗰個重音音標，所以就係 last canciones， 係 el autobus 即係一架巴士 autobus， 咁你見到啦，係 autobus 係 autobus， 咁就係一個巴士啦 ，los autobus， 咁 autobus， 咁呢個重音亦都咧走咗啦 ，autobus 即係好多架巴士。examine 即係 examination，examine，OK， 咁呢個咧就係 examines， 咁反為個重音音標就加咗喺呢一度啦，因為我哋仍然要翻 examine， 係咪？咁所以你如果冇呢個音標嘅話咧，就係 examines 噶，咁所以就我哋係要喺度加個音標，就 examines， 即係 examinations 有 S 啦 ，el joven。Hoven 即係 the youth 係咪？即係嗰啲後生仔 Hoven， 咁呢個咧就係 Hoveness， 咁呢個係重音加喺度，因為如果你唔加嘅話，就變咗 Hoveness 就唔係 Hoveness 啊。咁但係因為我哋要保持個音，所以我哋就保持翻 Hoveness the young， 即係好多個後生仔。OK， 咁呢個後生仔咧就係 Hoveness， OK， 或者係 Hoven 即係單數嘅。嗱，有啲嘅名詞啦，就係 ending with 呢個 zeta 嘅。咁 zeta 咧就係 z 啦，而 z 結尾嘅時候啦，如果我哋加 es 嘅話咧，啊，我哋要將個 z 變成個 c， OK？ 咁所以你叫做 la luz 就係嗰盞燈啦 ，la luz 嗰盞燈 the light， OK？ 啊 ，luz 就 the light 啊嗰啲燈 ，OK？ las luces， las luces， 咁你見到呢、這個啊 c 咧就。就取代咗個 zeta，z 就取代咗個 zeta， 所以 la luz 同埋 las luces，OK 啊 la vez the time，OK 即係 la vez 嗰個時間啦 ，the time 咁就係 las veces，las veces，zeta 就會改做 z 啊 ，zeta 改做 z， 咁呢個就係、是、啊 ending with zeta 嘅時候啦，我哋將佢變成 plural form 啦，我哋要改做 z 嘅。我哋改做 set，OK，plural、okay, in English，singular in Spanish， 咁係咩意思呢？就係、是、有啲字啦，喺英文啦，我哋係用 plural 嘅 ，OK 啊，
但是在西班牙文呢可能我们就会转用 singular， OK， 譬如 una braga， braga a pair of knicker， OK， knicker， knicker 即是女性用那些啊短裤啊内裤啊，即是很短的那些，即是我们叫热裤啊之类啦，就是在里面的一些内裤啦，那就是 braga。 那但是英文我们会 a pair of knickers， 有 s 的，那但是西班牙文呢就是不需要啊，就啊你见到是单数的啊 braga， okay， braga， OK， 那这个 un slip， un slip， 那这个字呢就很奇怪的，因为英西班牙文很少 sl 字头，那么这个字呢就是 sl 字头，OK， S 加 L 啦，咁基本上啲 S 系读唔到音，系咪？因为系冇一个啊冇音喺度，咁所以我哋就 slip 啊 ，one slip a pair of underpants， 即系呢个内裤啦 ，underpants， 咁亦都系女性或者男性用嘅。咁我哋啊英文就会系叫做 a pair of underpants 又加 S 嘅，因为两只脚蹦系咪？咁所以咧就系加 S underpants， 咁但系西班牙文咧亦都系用单数嘅，即系用一个。singular form， 咁你見到 un slip， un slip， 啊 un pantalon， un pantalon 即係一條褲啦。咁英文亦都係 a pair of trousers， 係有 s 啊。咁但係西班牙文係冇嘅 ，pantalon， pantalon 即係一條嘅，咁係一條褲，好似我哋廣東話咁，一條褲嘅，唔係一條褲時，因為冇唔會加 s 喺度。咁咧就係一條褲 ，un pantalon， un mueble， mueble 啊 ，furniture。furniture 咧喺英文嚟讲咧就系、是、无论你系众数一单数都系唔加 s 嘅，咁呢个就系 un mueble，un mueble 就系、是、a piece of furniture， 即系一件家私，一件家私。咁但系好多家私some furniture， 咁我哋点做咧？咁英文你见到系冇加 s 系咪 ？some furniture， 但系西班牙文咧系有加 s 嘅，咁就系 unos，unos 即系 some。嘅 muebles 亦都係 furniture 啊 ，some furniture，OK、okay？ 咁但係呢個字啦，亦都值得一提啦。就喺英文度，大家如果係講緊啊一類家私嘅話咧，我哋可能會講 some furniture，OK、okay？ 就唔加 s 嘅。但如果你講緊係好多類家私、好多款嘅家私嘅時候咧，你可以講係 some kinds of furnitures， 你就要加 s 喺後面啦。咁呢個咧就係、是、啊有好多人都唔知道係啊加嘅咁。而有人知道，furniture 唔使加 s 啊？唔係嘅，如果你講緊好多款嘅 furniture， 你就要加 s 噶。喺英文嚟講啊，因為我講緊英文。咁但係西班牙文咧，我哋講翻一件家私咧，我哋就叫做 un 嘅 mueble 就一件家私。但你講 unos muebles 就係 some furniture 好多件家私。una noticia，una noticia 即係 a piece of news 一件一單新聞 ，a piece of news。咁你見到英文係 news 一定係有 s 嘅。如果你冇 s 嘅話，就係、是、新嘅嘢咁解。但係 news 係個新聞，係咪有 s 嘅？咁就 una noticia。OK， 咁但係如果係一啲新聞咧，就係、是、unas noticias。OK， 咁係要加 s noticias 嘅。咁英文亦都係 some news。咁呢個永遠都係 news 啊！喺英文嚟講，永遠都係有 s。咁但係西班牙文每一單新聞嘅話咧，你係講 uno unas 嘅 noticia， 即係一單新聞，好多單新聞 unas noticia 呢度加 s， 呢度都加 s 啊！我哋轉翻呢個做紅色，等大家知道呢度加 s， 呢度都加 s 嘅。OK， 講啲話輸入英文輸入法先，咁呢個就係 unos 嘅 unos noticias。OK，un consejo，un consejo 即係。A piece of advice 即是一个忠告 ，un consejo 一个公祝啊，忠告。但如果 some advice 嘅话咧，英文就系冇加嘅，系咪 ？some advice 系一啲啊忠告，系唔会多数少嘅忠告或者多嘅忠告，总之系忠告啊，系咪？咁英文咧只系 some advice 就唔需要加 s 咯。但系西班牙文咧就系 unos consejo 啊 consejo， 我读咗 consejo， 啊 consejo 就系白兔啊。咁呢個係 consejos 咧，就係啊一啲嘅忠告，幾深啊 advice 咁一啲嘅忠告。OK， 咁所以你見到啦，係 formation of 呢一個嘅啊 plural form 啦，即係我哋所講嘅眾數啦，我哋就係加 s 或者 es 噶。咁亦都有啲例外嘅嘢，咁所以大家可以睇翻啦，就係、是、啊一般嚟講啦，我哋加 s 或者 es， 如果 ending with 一個嘅
consonant 或者是一個嘅 vowel， 我哋要加 s 或者 es。OK， 咁、有例外嘅嘢嘅，咁例外咧就係呢度頭先我哋講咗一啲嘅加 s 或者 es， 有啲咧就係英文裏邊啦係有加 s， 但係西班牙文裏邊係冇嘅，或者英文裏邊唔需要加 s， 係西班牙文裏邊係加 s 嘅。咁嗰啲字咧，大家要特別留意啦。咁呢度我只係集結咗少少俾大家去參考翻嘅啫。OK， 咁嗱，如果冇問題嘅話啦，咁大家就可以重温翻呢一課啦。咁呢一課咧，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學到咧一啲眾數嘅名詞喺西班牙文裏邊係點樣去構造出嚟嘅。OK，thank you，adiós，hasta luego，gracias。